给大家看几款比较有意思还有有趣的这个武器和皮肤啊。首先呢，第一款啊，就这个黑龙的一个 Pro Max 这个系列的武器啊，就是把武器巨大化，然后的话呢变得很有趣。好，比如说啊，别的黑龙是这么大啊，而你的黑龙却是这么大，不足以见得两者的啊体型差距是多么的大。比如说啊，我的话呢是这么大的，但是 UD 的话呢只有普通黑龙那么大啊，这么理解各位的话呢应该是能理解的透吧。不过啊，有一说一，黑龙的话都说 Pro Max 皮肤了，那么下一把的话呢可能还会有更多的这个英雄级的 Pro Max 皮肤会亮相。不知道各位最期待哪一款英雄级会出这个皮肤呢？然后的话呢就这个 QBZ03 死神，不是说过啊死神的话呢会出这个 QB 系列嘛，然后这就来了。这款枪械不是说不好用啊，只是说太冷门了，没什么人用。不过呢啊，出了个死神外观，我觉得喜欢死神的人还是比较多的，估计应该会有人喜欢吧。至于获取方式的话呢目前不太清楚，由于视频时长有限啊，咱们的话呢下期把更多的一些武器和皮肤啊给各位爆料出来。那么我是万轩，喜欢视频的话呢不妨点一点再转发一下，我们下次再见各位，拜拜。